陈冠希现身直播间，没有滤镜，没有美颜，真实颜值曝光。提到陈冠希，想必大家都非常熟悉了。作为国内知名男明星，虽然他曾因艳照门事件的爆出导致前途尽毁，如今也早已淡出娱乐圈，但他曾经在圈中的地位和影响力却是鲜少有人能够企及的。近日，陈冠希久违地出现在大众视线，现身直播间的他一改早前小奶狗的形象，在没有美颜滤镜的加持下，陈冠希也完全展现出了自己的真实颜值。相信对陈冠希一直有所关注的小伙伴都知道，年轻时候的陈冠希真的是帅气十足，妥妥的男神一枚，但没想到他也没能逃过岁月的侵蚀，其变化程度真的是让人有些难以接受。但陈冠希却是一个例外，没想到在退出娱乐圈后竟然变成了现在这样。在艳照门事件爆出后，陈冠希和其他几位女星的事业都受到了极大影响，陈冠希也被封杀，无奈只好退圈。不过退出娱乐圈后，陈冠希转而经商，并且在生意场上也混得如鱼得水，也不失为一种成功了。